该。老同学，生意做得挺好啊，店也开业的。宋明和孟雪呢？他们去旅行了。你不知道啊，他们两个在一起了。当年的小胖子终于凭借自己的坚持不懈追到了白雪公主，多么励志的故事。如此简单我就满足了，我是你。要不我们去跳支舞吧。请相信我的心。你现在不是挺好的吗？家庭幸福，事业有成。你说都柏林现在几点？有时候我在想，我们要是家人就好了。他没有错，只是不爱我。你终究还是不爱我。都不会离开你。去纽约是找我的吗？你看到的应该是他吧。嗨，云锦，你好，记得吗？你在纽约见过我，还有他，当时他还在我的肚子里。你真的以为我们两清了？老婆回家喽。